有一些硬性的规定。部落有许多具有文化特色的农特产品、在地美景等资源，有力发展部落观光游程。但如何提升部落环境品质，又能带来经济效益，正是部落当前面临课题。因此，雅剧场在金峰乡办理部落生活美学及大地剧场讲座，邀请旅游达人分享文化旅游经验，能够了解自己的自身的一个部落的一个样态、一个样貌是长什么样子。那透过这样的一个学习跟分享，相信能给我们自己的部落族人有更高的一个视野，自己的部落不管是在自己的天然资源还是在地的一些文化特色，更能知道怎么去做一个运用。拥有32年观光旅游经验的大武龙族旅行社总经理李文瑞，从自身对部落观光旅游的看见，希望部落创造产业链，并善用在地资源应用。部落的每一个人，只要你的生活里面的真实的生活的，就是一个剧场，就是旅游，就是观光。我有一个巧思，就是想到，哎，原来我们不要太过度的去拿别人的东西，我们自己也可以，用我们自己的原来我们演这种部落的生活。那生活剧场在部落时，在每天都在演。你看，在我们的婚丧前坐下来，老人家一坐来就吟唱了，那个叫剧场。部落是可以这样来做，而不是为了这个表演然后去排练。然后去演出，然后去售票，然后去找经费，那也不是他熟悉的东西。观光旅游与部落文化如何取得平衡，透过旅行社分享，希望为部落观光产业带来新契机。原视新闻吴觉，台中金峰。